有威望的吼，这个印度啊，80岁吼，也这个队伍吼，来给咱做一个新棍吼，做一个新棍，这个大棍吼。那么等下吼，刘文毛老师吼，刘文毛老师哦，辛苦不快吼，有迎春哦，哦，刘文毛迎春哦。对，等一下我们这个北门哈，北门乡的刘文毛老师哈，他的咏春拳这个很期待哦，这个也听不了人哦，这风波真的出来，哦，要雄霸，我今天今天来那个做华裔的哦，做华裔的，但看你的迎春棍哦，给咱这个5大民权大会展哦，一个天光台哦。好，我们欢迎林老师来。林老师啊，这嘛是上港的大师哈。林老师，也迎春莺歌出动吼，莺歌出动。